怎么了？感冒了，董小姐，我感冒了。眼泪汪汪。啊，早今天就感冒了，难受的死了。狗蛋啊！看不到字儿了，狗蛋。转身回到最初荒凉的等待，为了等着我看字儿了，你过来我打喷嚏。我们爱的那么汹涌，爱的那么深，于是梦想人出激动了。也许你到底给我带来什么？你过来，狗蛋，你过来，我疯狂打喷嚏。真可爱。我们也渐渐明白，也渐渐明白。你们打喷嚏不会抬腿吗？天哪！我打走了喷嚏。Every little thing you do makes me feel so warm inside. In the kitchen stove. Look tonight. I rush you wanna come. 那许愿好像有一。把我卡成帅哥了。跟老板说，我说老板，你便宜，为什么这么不想让人包呢？我头炸掉了，我头发打炸掉了。